大家好，我是田雅霍。狗年的到来，希望大家可以一起支持领养不弃养，尊重爱惜各种生命。也在这边祝大家新年快乐，狗年旺旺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郎伟华。在2018年新的一年，祝大家新年快乐。然后是狗年，希望大家在2018年做任何事情、工作、感情都能够旺旺旺。